Array Networks 是一家美国网络硬体公司，销售网络流量加密工具。该公司由 Lawrence Liu于2000年创立，总部位于加州米尔皮塔斯，最初称为 Click Array Networks。2001年，时任执行长唐马萨罗 Don Massaro 将其更名为 Array Networks。他称这个长名称过于网络化。Array Networks 由 Lawrence Liu于2000年创立，总部位于加州米尔皮塔斯，最初称为 Click Array Networks。2001年，时任执行长唐马萨罗 Don Massaro 将其更名为 Array Networks。他称这个长名称过于网络化。Array Networks 由创投公司 US Venture Partners 和私募股权公司汉鼎亚太投资，于2009年5月13日成为第一家在台湾证券交易所上市的非台湾公司。Array Networks 是一家美国网络硬体公司，销售网络流量加密工具。该公司由 Lawrence Liu于2000年创立，总部位于加州米尔皮塔斯，最初称为 Click Array Networks。2001年，时任执行长唐马萨罗 Don Massaro 将其更名为 Array Networks。他称这个长名称过于网络化。